10月22日，由全国台湾同胞投资企业联谊会青年工作委员会、武汉市海峡两岸交流促进会、武汉台资企业协会、武昌区台胞台属联谊会、台湾旺旺中实集团、实际创意传媒共同主办台湾青年看武汉，魅力江城随手拍活动在武汉地标黄鹤楼启动。23位台湾青年将在2天半的时间里，通过镜头捕捉疫后武汉的独特魅力，感受当地人文风情。站在黄鹤楼上俯瞰车辆川流不息的长江大桥，让台胞吴明峰感到熟悉又陌生。回想起年初滞留武汉而后成为志愿者的经历，吴明峰说，上次来为抗疫贡献自己的一份力，这次来将弥补遗憾，记录下最美的武汉。在武汉的抗疫经历让他感受到了这座城市的坚韧与潜力，希望通过在当地开展一些文化活动，促进两岸青年人的交流。光心情就落差蛮大了，这次的心情就是等于重新就回到了武汉，然后因为当时受困的时候，那时候都是隔离嘛，自我隔离，所以也没有办法出来外面走，也不知道武汉原来是这么的美。他们这次无法进来，因为我外语也可以，我刚才也是用外语跟老，就是影片上面跟大家介绍，这个是我们武汉的最佳的景点是黄鹤楼，而且现在最安全的地方就是咱们中国武汉。活动启动仪式现场，年鉴执行主编王磊、武昌区委常委胡勇、武汉青联主席刘华珍、长江出版社社长赵冕分别向海峡两岸交流基地、辛亥革命博物馆、涉台教育基地、武昌首义中学、随手拍团员代表、武汉台协青委会赠送海峡两岸关系70年图鉴。据了解，接下来的几天时间里，参加活动的台湾青年们还将前往东湖绿道、戴家湖公园、户部巷、平和打包厂旧址、清河居社区、光谷等地，并通过视频连线方式向两岸摄影家、往届营员和带队台湾教师分享武汉抗疫故事。就是想让我们的家人知道我们在这边其实是生活是蛮安定的，第二就是让他们知道我们现在大陆这边的经济还有人文的发展都是非常迅速的。这次来我就觉得我好棒，全部人都健健康康的，也都是我词穷，可是真的就是很感动，对。